对对对，不错不错。三三四，加油！有分数吗？有点蓝蓝的影子。1、2、3、4，我那个头啊！小时候我家里也是做面条的，我高筋、中筋、低筋啊。你家用不用做面包？对，你们等级不一样。是吗？比如做蛋糕、做面包的也不一样，做面条的也不一样。我都不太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做馒头都不一样。真的。今天我们摆的这个呢，是做方块酥的面粉啊。哦。待会呢，我们四个人一组跪在那边猜拳，赢的就撞过气球。赢的就可以撞气球。三组里面会选出三个优胜者，最后做决赛，最后产生一个冠军的。哦。用脸去撞，用脸撞哎，撞哎，那撞得过吗？啊，你要是呢？他对不起，谁压我啦？等一下，谁压我？干嘛啦？等一下，干嘛？南龙，我们只是示范你在干嘛。不是，你一跪下来，后面我一直往前退。没有，不是怎么了呢？你的运不好，撞过了。你猜，你说怎样？你说怎样？心态要多强？我们艺人谁要报名参加？我想问一下奖金，对奖金，你们举个怎么连人都没有举手，猜拳赢的才有机会啊！不是啦，因为这个会，因为刚刚都妆法好了，对呀，早上六点就来化妆了。那个最后获胜者5000块有没有参加？观众两个艺人，好不好？好，三，好，还很有精神。大名是曾崇威，曾崇威什么学校？嘉义高中羽球队，羽球队的啊。对，大名是陈世杰，陈世杰，对，也是羽球队。对，好，羽球队，这个叫做面粉游戏啊。面粉游戏，因为你们会知道，对不对？会知道。5000，我们四个，剪刀石头拆完，输的就离开，输的就没机会嘛。那个赢的就要撞，赢的撞，那继续拆，拆到最后一个，他就进入决赛。哦，我清清楚楚，你明白？好，那就各位。跟同学出剪刀赢了，恭喜留下来继续挑战。
面粉是，对吧？他说吃很多面粉，是不是面粉偶一系呢？偶一系，偶一系，偶一系，偶一系。剪刀石头布，啊！你来，输比较衰，输比较衰，刚刚白下去了。他竟然撞了第一次就想走下去。对啊。组来参赛同学，他们请坐。我叫洪源，李洪源，袁洪源是这一在 day 吗？是，哦，是。在这边上班嘛？我们在做，你做什么职务啊？那个二包，外包，二包了。外包跟内包，二包是什么？外包、内包之后有二包的。有吗？有二包吗？我要再去找。结合我们两位艺人呐，那个吴思安，怎么样？5000万都不想赚？想努力啊！对啊，这可以吗？可以吗？可以，我好喜欢。演怎么样？江嘉伟，再见各位。好，来，面粉偶一席的第二组人呢，一位剪刀石头布。哦，没有，剪刀石头布。没有石头布什么？胡诗安一人淘汰，真的太幸运，不太可惜了。啊，有了！来，胡诗安，你就输了。可惜，现在败不服啊！你有这个不公平的，不公平了。好了，来，他们大概小姐，你靠近来。三个对不对？现在三个都要来哦。来，一个来。来，你先来。一二三。
张家伟晋级。有机会，有机会，5000块哈。来，请先让他下一下。是，对。这个整个妆，哎，也都会。是跟学生一起的，对对对。那我们最后来，哎呦哎呦，星宇来了，哦，想玩是不是？5000块。星宇最活泼啦，星宇。可以啊可以啊。好，按照一个男生，一个男生。啊，栏目老师，来，栏目老师想赚点家用嘛？对对，真的很需要。现在也必须猜拳要赢啊。对，一定要赢啊。哎，他真的很需要赚钱的。最近哦，他们家冷气坏掉，没有找师傅修，自己修啊，自己修啊，自己修。真的，你看那个，我看那个水管啊，排水孔的地方有没有？那堵塞，我就把它拔下来。哦，那后来人家说还好没漏电，那就被电掉了。220的电不是开玩笑，那你不能自己随便乱修，真的不能乱修。所以我现在要赚完5000块，我去找师傅来修。对对对，加油！现在有钱还不一定找到师傅了，真的。暑假正满，真的。不好意思，5000块我不要赚钱了，不好意思。我也想赚钱，教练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前面有两个晋级了，这是最后一张票了。三个最后冠军的时候，赢的就是5000块了。加油加油！剪刀石头布，等一下我看，没有没有，剪刀石头布，没有，剪刀石头布。蓝波老师跟田径教练都失去晋级的资格喽。有了，哎呀，你是什么态度？开心吗？态度，你看那个同学都失望，对呀，快臭死了。我们太比赛太快，我跟你讲，不要失望，太我们太有败部。谁先来？教练先来。好，教练先来啊。来，请撞。教练，请撞。对准，对准。好，两位加油。来，继续。先自己撞住，先撞，手会放前面，手放前面。
事，我都没有，奶奶很想要我那么。把他的钱给叔叔。机会给别人，你会恨我吗？吴诗安跟男同学，你们两位输拳，所以无法晋级喽。谁啊？取一张门票而已，一张门票哦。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有啊！蓝波老师赢了这一拳，就有机会请师傅修冷气喽。晋级，马上进入决赛。哎，首先跟大家讲辛苦了，现在进入最后一轮了。冠军赛，这个赢的也是一拳就决胜负了，奖金5000块钱哦，也就是赢的人要赚，输的人离开了啊。对，预备，决赛，剪刀石头布。没有，剪刀石头布。有了。男同学一个人独赢，真是太恭喜你了！耶！这种态度才是对的，看到没有？是。你们的态度都很好，讲我很棒。等我，来，你们输了啊！你们三个请起立。奖金5000块。今天这个
制作节目来到公司，然后我们感谢瓜哥还有在场的那么多的来宾，好，然后公司是这样，是一个感恩一个杨师傅，然后创造了这间一个方块厨的一个工厂，是，然后我们今天在这个地方也很欢迎那各位来到这边来参与这个活动，然后我董事长兼总经理在这边是拿了那么多的红包，然后也希望说今天有成功的人或者是第一名的人，我们就发一个红包，好不好？报告董事长，我们在这边形成了很多游戏啊，是是是，红包我们慢慢发，好不好？对对，一个阶段慢慢来。好，那第一阶段的获胜是这位同学。哎呦，恭喜！年年有余啊，招财进宝，大吉大利。来送幸福了。好，你好。那个有人举手，谁？这边谁举手？三包就好了啊！谢谢董事长，好，这还给荣金呐，你家里人嘛哈，你撞得满脸白白的，你儿子不会骂我吗？不会，想玩就想玩哦，尽量做经理啊，你啊，你在这里上班，你敢一人吗？敢一人，你好，三关不如铁肩扛包哈，来，请就位。我想要跟你送呢，啊什么？我不知道，我参加，一起参加。我要一起参加，排四个，哦，排四个哦，对哦，哦，八哥一起玩哦，哎，八哥，我掌声鼓励一下。妈妈都还没过嘛，哎，大家都欢呼了，我们不没办法玩手机，董事长留下来看你玩，不是，没问题，一定的，好，请就位，请就位。来哦，猜拳了，好来哦，赢的这个输的，赢的不是输的，输的要离开了，赢的才能拿奖金，赢的要账啊，输的要离开了，来，好来，跨头球啊，来，眼睛向上面哦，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上头，蛙哥与左边妈妈们都淘汰了，右边的妈妈独赢，啊，哪里赢？就摔就摔，你告诉我。你弄三千嘛？赚了就三千块哦。哇，恭喜了，恭喜了，妈妈你运气够好。妈妈你好。妈妈你好。杀！哎，眼镜。他赢了也莫名其妙。他自己又吓一跳。好来，一加油。恭喜你啊！恭喜你啊！改变咱的命运，我改变你的命运，命运啊！咱无法度改变，因为咱后边够做这单了。你意思是讲败兵复活啦？没啦，你啥会拢输去？那个 M 没完了嘛？来，无感官嘛，输去无感官嘛？没。奖金，妹，我是妹，你妹妹，你们家今天是怎么了？就是碰不到嘞。你们家面粉面的，我小时候就做面粉的，奇怪。那你们两个如果一起玩的话，总会有一个人，而且剩两颗球哎。如果我们两个玩，奖金要必须一万啊。如果董事长肯，我们就玩啦。来，我。就是要不要赚一万啊？
我要赚10000，对不对？你要赚吗？等一下，先颁给他。先颁，来，我们这位妈妈，先颁。谢谢啊，谢谢我讲10000是太鹅董事长，当然6000就好了。好，谢谢瓜哥，6000你还谢谢瓜哥，降了4000了。因为他们就一直要弄我们家嘛，我们在看谁好，不是看你们到底谁命好。对，相信自己，我们赚6000啊，你赚的给我，赚的我自己的。好，来，请就位，涂家请就位，来啊。现在两位胡家都已经准备好了，请准备。我不要看他的背，来啊，你来，剪刀石头布。瓜哥赢得胜利，儿子安安又逃过面粉洗脸啦。镜像，他是偷看我的拳吗？他没有，我都没看啊，没有看啊，没有，是你们同时出现，你们通通设计我，没错，你们家，而且我们怎么设计得过你呢？你最会设计别人，你都被看。算你妈死，哎呀呀呀呀呀！待会这张奖金分给大家。我这个当然要回馈给我们乡亲。奇怪，等等，为什么你撞你的脸都没有白啊？怎么没有中头啊？而且真的没有白，我用头撞哎。你好可爱哦，真的没有白哎。鼻子只有鼻子有白，然后白鼻子。像那个。谢谢董事长。哎，谢谢。面粉儿媳，来继续送幸福。好嘞。坐落在嘉义大林的方块速观光工厂，结合商场、生产与娱乐等复合式元素，外观有彩绘涂鸦墙，场内有导览方块速制作过程，还可以亲子同乐 DIY。购物商场轻松将方块速带回家，很适合亲子出游。翻转方块速，来，谢谢。我们制作单位竭尽所能啊，去应时应景。今天在办公室的工厂，是，对，我们做的方块书有25篇不同的方块书，颜色比较深的，颜色比较浅的，是，但是这翻过来呢，就变浅了，就一样了，里面白，里面亮的，对，没错。好，这个二数要对决了，就是哨音一吹，30秒停，颜色多的就获胜。白的剩黑的，或者是黑的剩白的嘛？哦，这个是要练腰力、深蹲、体力。反应，好，我们那个欢迎同学参赛者。来，在地。欢迎大名是郭巧君。郭巧君，对，什么工厂嘛？对，手工部。哪一部？手工部。对，手工部。现在机械这么好，手工要做什么？对，手工部要做黄金奶酥啊，然后黑白巧。那个还要需要手工吗？对啊，那个都是纯手工。是放馅料吗？还是压饼？都有，不是机器哦。我现在还有用手工哎，就秋钢哎啦。啊，你把秋钢了？哎，不是，我是制造，我是来的高智力在制造。越南来的？对，越南来的。来多久了？来12年。来12年吗？没，这里6年了。嫁给台湾人？对。哦，不要紧张哈。都下雨了，这什么天气啊？天气蛮好的，怎么会下雨？没有关系，我们有这个雨中奋战的精神。选择吧，你们两个对，哎，你越南名字叫阿丽，茉莉花的丽。你姓阮吗？不是，我姓高。高阿丽哦，高斯利。好，那我们这两位为什么你们是一组？因为身高差不多啊。要拼命翻了哦。反正赢的呢，就是3000块了。3000。对，赢的是3000。所以他们穿黑的。就翻白的变黑，你们穿白的就把黑的翻成白，最后结算50块，到底哪一方会赢？如果是平手还要 PK 哦，哈，还要 PK， 好累哦，但你总要25对25的，预备，翻转吧，方块书，预备。
哎呦喂！超线，不要超线，不要超线。还有策略吧，想一下吧。那个护后面呢？要很深蹲的一个。我看来这一季的好像比较厉害。罗拉厉害啊！罗拉，快点，快点，快点，罗拉！我们一起。做过那么累的事，他只是对不对加工而已啊，手工而已，能不能爬地上爬？累吗？应该不会累。很累，很累，很累。我有些男人吃苦耐劳啊，这个体力比我们好多。体力很好，就是他很稳，他翻得很好。等一下啊，我们来点了哈。算了，来算了，来算了，到底谁获胜哦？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十九，十九，获胜啊！三十一分，哇，白了一半。你看到大片都白的，黑色才十九片，也就代表这个月呢是三十一片了。恭喜白队获胜！哎呀，一人队获胜，待会有3000块钱。来第二组，来，不好意思哦。比较同学的了啊，来，田径队，羽球队，羽球队，哇，那个体力特别好啊！哎，羽球队就要这样上上下下的，敏度很好。可是羽球队会不会膝盖容易有一个骨头会凸出来，对不对？嗯，所以因为你们要一直这样往前。我觉得，那你这样翻会不会影响？哎，应该不会。羽球完这个应该蛮吃香的，折返，左右左右，训练很好。这个，哎，你是什么队？羽球队。你也是，也是羽球队。好，继续锻炼了啊！哎，好保护哦。我们那个谁能跟他拼？我们呢？我们。有小郭在熟悉啊，没有，我距离地面超近的，所以很快。哎，有道理，有道理，有道理，对，真的吗？真的真的，好烂他们，赢的不错，运动细胞非常好，对，那就赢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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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尽努力了，尽努力了，来有25对25，对不对？来各就各位，来。第二组同学有机会获胜了3000块钱了啊！加油！加油！一位25对25，翻转方块输。为什么白的那么多，黑的那么少？我觉得尹诺蛮聪明的一个战略。什么战略？站在后面搬。他站在他后面搬，而且呢，他搬完会2-3片叠在一起。他是花3次，结果叠在一起。尹诺一次3片把它搞定。策略把它搞掉。对，然后他还会用脚去压住。聪明呢。这尹诺真的是。好，我们15块黑色。我们啊，你这样算出来？算好了。所以你的工作是哪？帮你们节省时间。那其他都不用算了，对不对？对呀，黑色都学白了。体力那么好，为什么输给白队？完全是输在社会经验不足，策略对，为人处事不够巧当。遇到社会上的，对社会上很多人心险恶，特别注意。对啊，让你们上了一课没有白上啊，就这样来提防一下啊。输在后面有人搞鬼，好吧？好，谢谢两位同学。在你颁奖之前，我们接下来进行更困难的男生翻转方块书哦，巨型的方块书，好，变大片了呢，超大片，一个人去翻哦，黑的有7块，白的有7块，1、2、3、4、5、6、7，哇，这种重量好难，一个对一个对决啊，那我们派出3位观众，有3位，哎呦，套零都是8000了，3-0的话，
三场全赢就8000块。对，透零的背签啊，艺人也是如此。他说是有一个结果，2-1，2-1，胜的5000，胜赢的就5000块。这个力道要很大，真的很差，差很多哎，对啊，大小心眼。那翻一个看，翻一个，翻一个，来翻一个，翻一个，我每天在翻。翻起来！哎呦！来，对对对，但是你要想哦，你要一直做这个动作，你不是做一次而已，对，做也会很辛苦啊。对啊，这个不是跟鲨鱼很像。好，大名是杨宗燕，杨宗燕，您在服务单位是家一家子。加一加子，加子的。平常做什么运动？练田径，练田径的。铁饼跟铅球。哎呦，哎呦，铁饼是这样。要转圈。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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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这样吗？这样可以吗？可以可以的。那铅球呢？铅球怎样？铅球这种，铅球怎样？铅球分两种。这个是比较初学者，有吗？可以啊，这样。哎呦，对呀，我最起码练球，练球不会。练球你不会啊？练球你不会？练球你会不会？练球是表演课，现在表演课练球。好，练球。练球啦，你待会一定不能玩了。他已经快吐了，太怕晕的人了。只要转3圈就吐了。那个练球就会习惯，那个有的人都很强，可以转很多圈，可以转。一开始会不习惯，他真的不行，他可以转圈他就完了。你看到现在要吐了。那个有点帅啊，休息。好，先派男人。郭宗佑，宗佑现在不行了，现在吐了。我休息一下。好，你们俩开始翻，看谁赢谁。30秒。好。30秒来。好。黑的都。你要翻白的。好，我翻。你翻成白的。翻成白的。翻成黑的。哎，各就各位。来。预备，这一票真的好快啊！7块方块数啊，预备。方块数一开始呢，谁啊？慢了一小步。慢走，慢走。不要受伤，不要受伤。好，这实力刚刚好，好像同学好像领先了。同学好像领先了。不要停了，一次两遍，不得了，这一次真的是，哇，一次三遍啊！是你们刚刚前面比赛就知道不能叠在一起，他一次给你翻，一次给你翻，你就被翻掉了，翻3块哎，刚刚已经全部变黑了，你知道吗？还差2片白啊。对啊，还差后来还要几起之追，你看像这3面翻就变白了。如果你要去找那个，然后把翻过来，对对对，对啊，糟糕了，很喘，对不对？啊，有男生吗？还好，男生是比较紧张刺激，对不对？哎，我们其实算白的比较快吧，你前面1块嘛，那个角落1块，哎，这边1块，3块而已啊，14块里面只剩3块，所以是黑队获胜，1-0啊，来第二位，好来，哎呦。牛仔很忙啊！哎，各位好朋友，老各位大家好。我觉得拳打北海养老院，脚踢南山幼儿园，浑身是胆，下个没错，台湾下个第一勇，阿勇哥大家好。这是什么台词？又踢养老院，又踢幼儿园，对啊，为什么都踢幼儿园？因为少年的强壮，我怕不赢你。你是在打什么吗？打什么？为什么打成这样？啊，我是在怕职业摔跤哎。职业摔跤手，对，我职业还用啊，还有我叫阿用啊，今晚有比赛不？哎，今晚有比赛，还有轮今晚达哥的每一个拜达拢在那个中立有办比赛，还有一个摔跤联盟的，台湾某摔跤联盟，对啊，弄好做 NTW 新台湾娱乐摔跤联盟。那有跟日本的人交流吗？有，弄较早嘛有加一挂新日本的选手有交流过，我虽然拢是看这个珠穆马场大汉的，啊，年纪很像，我看这大汉的，对对对，那我们那个年代的马场专门是这样。好，来，还没来。珠穆哦，珠穆是这样，厚道厚道，哎，然后这我告诉你，那不是瓜哥吗？瓜哥是模仿珠穆的，这个对
手很强哦，他有摔跤，有摔。待会被我们示范一下哦，待会啊，可以吗？可以，没问题。对，这个要派谁？有锅的头才。你还在晕啊？还在，我先来。你不要摔掉的，会被摔的是我啊，光哥。会，我等下板子翻不过去就搬你，好不好？不能去侵犯到对方，好了，这样。来，我七块叠好。好，请准备。来，各就各，不要尽量不要压到对方的身体哈。但是抢夺之间呢，还是安全要第一。对，翻就翻，不要十字固定哦。翻转翻快速备，开始了。好了，反正领先，反正领先。8, 7, 6, 5, 4, 3, 2, 1。哎呦，一二三，平手了。没有，黑的赢。黑的赢吗？黑的赢。差两面。来，请道歉。来，这一组呢是竞争比较接近的，很接近。你看白的就清楚了。白的一二三四五六片嘛，六片呢。黑的一二三四五，那两边叠在一起都黑的嘛。对啊，8-6，所以黑队获胜。哇，对，厉害，就算了。那比你平常练摔跤呢更累吗？摔跤更加累。摔跤当然有。不过摔跤没有那么多人在现场啊。哦。那我们接下来第三组，如果被套零就8-0了。8-0。这个厉害的样子哎。你是嘉义高工的，哎，大名杨晨曦，杨晨曦，你是练铁饼跟前桥，以前是练球的，刚怎么反？刚过来练球，练球，我们来看一下，哎呦，单脚支撑，小心，因为那个球的，因为他现在很累，对，因为你没有练球拉引，没有那一个离心力啊，没有那个离心力，所以他动不了，如果离心力整个会在原地转，所以我刚示范，但是我们给。看到他是单脚的，对，那对手就是郭宗佑了，郭宗佑了，很公平了，我也叫他转五圈哦。来，各就各位，最后一棒。好，这是最后一组了。如果真输了就8000块了。好，但是最起码观众有5000的嘛，哈。对，观众已经有5000块了。郭宗佑是没有面子之争了啊。预备，翻转方块数。鞋子还飞掉，还头发血迹的。最近不是买新鞋的吗？还掉，对，还喘，好喘。哎，这个真的蛮喘的，爆发力嘛。哎，他们好，运动员好厉害哦，好强哦。我们几乎都被泡领了，我们班也没很弱啊，郭宗佑很强啊。对啊，已经都很强了，你看最后那两片他也有翻了，但是被他给打倒了。你看白的，一片、两片、三片、四片、五片而已。黑的获胜，对不对？对，郭宗佑那么强的，还被打假的一样。闪电侠输给浩克啊！果然厉害。没办法，来，我们来颁奖了，他们就是8000块了哈。对，欢迎我们方块数观光工厂副总经理林中辉。欢迎各位观众来到我们这边。嗯，我今天要特别介绍我们。今年中秋节特别的产品，哇！中秋节快到了，这个是这个双眼方块酥，双眼哦，就是我们嘉义本来的味道嘛，对，非常的好吃哦，对，都是在地的产品，就是我们嘉义的盐，双盐霜降时期的盐，还有我们的咸蛋黄，还有咸蛋黄方块酥是，还有我们台湾的香柚。
的雪 Q 饼，我们今年最特别的，我们有蓝带之人所做的，这个凤凰酥是一定要吃的哦。还有双盐奶油方块酥，是，还有柚香的雪花酥，是，对，还有全新没有曝光的，就先讲。对对对对，今天他讲中秋节的时候，大家讲一下。对啊，因为中秋节要送礼嘛，是。哎，大家吃的感觉怎么样？很好吃，而且很香，很香，而且很酥脆，所以每一口都有蛋黄的香气。哎呦，感谢。我跟你讲，这恐怖了，他吃一下停不下来啊，真的，一定要吃的，很多口味。谢谢，感谢那个副总来帮我们介绍这么好的产品。那这个是礼盒，中秋礼盒嘛，来。哎呦，那好。今天来参，如果我们还有准备更好的礼盒，更高级的礼盒给各位观众可以好抽奖的。这种礼盒它有期限吗？就是买的期限？从8月10号到10月1号。哦，谢谢福兔追月嘛哈，谢谢谢谢。接下来我们要颁奖了哈，来，我把你收起来，都是我们的观众获胜了哈。对，获胜。来，请副总你捐啊8000块钱，谢谢。哎，我们再拿4包出来，来，祝你大吉！各位，这个呢，瓜哥呢，刚刚头去撞气球，拿到了5包。我说我会给大家分享嘛，对对，就等于是6000，就要颁给我们的女生的。中秋节福兔追月了，谢谢，好，谢谢副总，谢谢，这个还不错啊，前女友呢还没走哈，来，下岗了，我们刚才轮联盟了，准备了2位好手来为大家呢献祭一下，好，大家来得奖，好，来，快点。NTW 新台湾娱乐摔角联盟一直推广台湾本土职业摔角运动及培养本土职业摔角选手，今天派出的这2位选手要来为大家较量一番。不投降，不投降，不要投降，不要投降。他十五圈输了，好，布拉克放开他，布拉克全走了，他现在输的招式，他上去角度。地板真的很不方便，那边不好站，他不好站，拳到肉。你看他这样也很软，因为你泡很软嘛，所以你更累，更费力，更累，很累，辛苦了，站懒了，乖乖尽情发挥。两位，在一起，胸膛都红了啦。很多人摔跤，大家看人摔跤哦，
都很认真打，现场很震撼。嗯，因为呢打到肌肉啪啪嘛，甚至捶拳就哐哐。对对对，甚至外国人已经打到那个台下去了。对啊，拿椅子摔了呢。哎呀，对，你看在这里随便扒都昂啊。哎呦，扒超大力。哎呦，敲头了，一直敲人家头。对对对对，这谁受得了啊？哎，这个空中飞下来很有勇气，而且这个地板那么软。对，辛苦你们了。辛苦你们，他们也讲不上话来了。有点喘。你帮他介绍，他叫。OK， 这是我们的全联盟里面的最会吃的选手，他叫 Black Hole。Black Hole， 他是大胃王。大胃王。这个人。好，这位选手叫做斗鬼敖选手。斗鬼敖。那他平常非常注重这个爱护流浪犬，他常常会去送食物给他们。哦。做演艺，爱护。刚刚造型很酷哎。对对对。而且那眼睛，是因为角色需要，所以我们会做一点改变。那你这样看得到吗？可以啊，我看得到。透明式的，一样是隐形眼镜的概念嘛？对对对对。但是看起来蛮恐怖的。蛮对啊。很有杀伤感。这个造型是我自己设计的，跟自己做的。非常希望台湾又或者是国外的摔迷来看到我们的比赛的时候，还知道有摔角是为有一个摔角选手是为了流浪动物来打比赛。是啊，好棒啊！对啊，若是有家谁想流浪？对，裤子上面有点。我跟你讲，而且他们这个有一身武艺啊，嗯，你心地还要慈悲善良，而不是随地欺负别人，那变成一个凶器啊。对对对，你没看他们，他们有温柔婉约的一面。哎呦，真的谢谢你们的带来表演，谢谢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多多支持啊。你不用我塞，你脊椎都断了，抓不起来，抓不起来，抓不起来，五秒了。对对，来继续送进我们。哎，飞龙在天，求好运。哇，今天这个风和日丽啊，这样会不会有点逆光看不到啊？对，有点没看到。但大家的环境都是一样，都是一样。来，我们欢迎参赛者，请进。高手如云啊！哎，你们好，你们好。哎，你大名是雨辰，雨辰哦。哎，是田径队，嘉义高工田径队，田径队，田径队的哈。跑什么？100、200。一百。短跑选手，短跑选手。17岁的。哎，16岁，16岁，差不多，高，差不多这种。年轻，年轻。哎，大名是冠宏，冠宏，对，也是田径队的，对，擅长。100、200。哎，一样跳吧。没有人什么撑杆跳跳远的哈。对，这边应该来跳远的。我想要问一下，100公尺是跑几秒啊？现在的10秒，11秒2，11秒2。世界纪录9秒多啊，9秒58，11秒多。那你几秒？11秒6，11秒6。哎，这差不多。那很厉害，继续练进这个进步空间恐怕有。因为每要进步一秒就很难的，0.几秒就很难。世界纪录9�秒多，9秒58，台湾的纪录10秒11。哦，厉害了哦。那你的纪录是？我11秒多而已。很快啊！大名是浩璇，浩璇，您的运动强项？田径的跨栏，跨栏300、400，110、400。那这个爆发力有啊？大名是陈世伟，陈世伟也是，我是那个田径的800公尺跟1500公尺，中长距离。好，我们有艺人参加吗？我们有弹跳教练。嘉生本身是，对，我本身是练田径的，田径的，对对对，400公尺跨栏，对，没错，就弹跳的教练，教练，教练，他练灌篮的，没有，但我喜欢练双脚跳，这个6位对不对？对，6位，脚筋怎么办？脚筋是，挑掉，脚筋，脚筋，你别以为我没有注意听啊，你要讲奖金，讲个脚筋一下。听出来，你要脚筋上，那个脚筋是不是6位啊？新的脚筋，这边开始跳，1、2、3、4、5、6磅。好，那个脚筋从275开始，奖金啊，275、3000了。哎，要75起跳，先跳过再说。好，飞龙在你跳远275，来四位，预备，第一棒同学。轻松嘛，所以275根本不能够重考了，最基本的嘛。对对对。接下来第二位是我们浩雪，你们。他的头发像郑伊健。哎，顶帽仔。你干嘛留那么长？跑起来不会遮到眼睛吗？都往后了。他会绑起来，会绑起来。是是，头发像郑伊健，外形像曹佑宁。曹佑宁，瘦瘦的，他喜欢飘逸感。哎，你们。
Q 的高度对他们来说应该都是简单的啦。八十的踢到脚，但是你跳上去几千五要快一点吗？有啊，以前我们不是玩过类似的。OK， 接下来你看第三棒是冠宏，加油啊！大家275分。些可喜可贺，全部都过关了哈！还有后面三位的雨辰，预备，那个脚贴黑胶带是那个弹性绷带，对，那可会大力胶了，没有，有一个拉牵引的那个作用，就是看他那边的脚筋可能不太舒服，把它拉住。哦，不是除毛用的，脚筋除毛，脚筋275。预备。好，雨辰同学。我们觉得会不会这个票270有点无聊？没有，我们要消耗他们的体力。消耗体力，消耗体力，消耗。接待是贾教练，贾教练，会不会成为第一个淘汰呢？有可能哈。好，身高稍显比较脚长，这样预备。胆小一点的 Justin， 但是他弹跳能力很好。哦，厉害厉害厉害 ！OK OK。哦。来，最后一位，加深，华兰教练，好，哎，有运动底的，运动底的，一位代表张加深，加油！整个助跑非常有模有样，哇，玩耍有点玩耍，节省体力，对对，你不要骗人，节省体力啊。好，轻松轻松。各位现在看到六位都过关了，进行到300是可以补考的，可以补考哈。500块奖金，预备。300的高度，加油！跟刚刚的距离拉了25公分高度。哇塞！他刚刚是左脚吗？对，他还可以这样站。厉害厉害厉害！第一个也过关了，好耍头了哈。哎，第二位是浩雪，但当他们年轻人啊，就不会像那个加深那么节省体力了。就是全力冲刺，非常细嘛，非常细腻的太太，非常谨慎。当做是最后一次再踢啊！你踢了好啊，不用惊啊。可以可以。浩雪加油！加油！没什么助跑哦。哇塞！厉害厉害，浩雪，谢谢我们正体坛的郑伊健，体坛曹佑宁，对对对，加工的曹佑宁，对，加工曹佑宁，耶，大王，第三棒，冠宏同学，速度很快，一棒落空，还好可以补考一次，果然300开始补考是对，那你等一下啊，来来来，我要这个了解一下了，什么原因？看错目标，没算好，应该是跳不够高，跳不够高。对，还有一次机会，那你最后再跳，不要连着跳，会累。哦，你先休息一下。你是最后一棒啊，加深跳完你再跳，好不好？来，接下来是雨辰。好，预备，我们的冠宏，这个角度没算好。超猛，厉害哦，好厉害哦，哇！好，接下来是 Justin 300，贾教练，肯尼，预备，肯尼画发型，加油加油，要发型像肯尼的 Justin， 肯尼加油，300的高度，300的高度，糟糕，被空了吗？真的会空吗？距离不够，怎么回事？做效果吗？对，可能没有瞄好，太阳太刺眼了。大家环境可都一样的啊！来，请就位，请就位，待会补考。接下来最后是加深，好，我看他有没有办法再节省体力哈。预备，你要小心啊！大家小心啊！哎呀，跳跳！有在节省，他还是在节省体力啊！超有爆发力的，哎，他感觉可以踢很高呢。还有在空中
我觉得他是因为不要再补考了，所以他上去就撑了一下，那是他唯一用力的地方。还有起跳，你蛮懂节省体力的。对，因为之前每次来都说要破纪录，就没有破。今天先平常心。好，请休息一下。好，现在接下来六个人有两个要补考，一个是第三棒的冠宏。好，补考补考，没过就没过了啊，因为好补考的一个状态。冠宏再没踢到的话，就要惨遭淘汰。秋豪啊，你有摸到球皮啊？这个技术难啊，就是摸到球还不动。你有没有自己吓一跳？有哎，有过了，有过，恭喜啊！过，嘉士丁，好，恭喜你了，你成为第一个淘汰的人，因为好，冠宏扑倒过了，来看嘉士丁，完全没有出脚哎，出不了脚。好，谢谢第一个淘汰的嘉士丁，好，这是第一个淘汰的。接下来有五位共同进入到310，310的高度，奖金8000块。好，8000，310啊！第一棒四位，一样可以补考。预备，四位同学，重新，重新，我们滑了一下，他的鞋子滑了，等一下，脚底抹油。我们不是上一关脚吗？那个我们等补考好了哈，谢谢。小心小心，没有过没有过。哇，310就难了哦。第二棒浩雪，请准备。郑伊健，哎，伊健哥。好，刚四位并没有踢到，来看看浩雪。哇，真的，不仅高度高，还有长发飘逸，人又帅，放慢动作还可以拍洗发精呢。对对。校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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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学，校长，像风一样飘过，校长。请问一下，你的头发多久整理一次？要每天洗吗？不一定，每天要洗吗？要啦，都流汗了，流汗就洗，流汗就洗，对不对？没有自然卷，自然卷，哇，好棒，这个厚道，你看这个。好羡慕，我觉得很有型啊！对，日式风格本来是绑脏辫，所以只有留上面这一块。本来是绑脏辫啊，跟女朋友出去会不会分不出哪个男人？没有女朋友啊，没有。在专心在读书练体育，真的套不出来。好，休息一下，继续。接下来第三棒，冠宏啊！冠宏，预备，来看看冠宏。冠宏，这个起跳。踩太前面了，刚刚那个是踩太后面，踩到最后面，踩太前了。阿磊，请休息，谢谢。这样那个会很硬，有两个补考了，这一个过关，感觉到有一些难度，压力了。雨辰加一倍，来哦。好，来看这些同学啊，完全是体力的大爆发，体力的大爆发。这个完全归功他脚长啊，他身高够啊。啊，那个脚尖刚好顶到。哎，身高够啊，可以。还好吗？恭喜恭喜 ，OK 吧？对啊，好，恭喜你过关了。接下来是嘉森啊，嘉森到现在也很够啊，嘉森厉害，预备，身高也够。好，嘉森，起跳。嘉森，你最有冠军相，来，请休息一下啊！两位补考，第一棒的四位，第三棒的冠宏，来一位，补考了，一位，来，加油！刚刚脚了，会不会对你身心有些影响呢？没有，310都跳得过，厉害，扎实哦，厉害！有紧张吗？你第一次滑成这样，还好。就第二次再滑就没有了，对吧？OK 了，信心找回来了。OK， 继续加进啊！这现在320是1万多了啊！心情非常好啊！我怎么我回头人不见了？很快很快，迫不及待。对，年轻人完全不甩你，谢谢。好，谢谢。冠宏，好了，因为踩太前面。冠宏的一个补考，刚刚一个是太前，一个踩太后面，一个踩太后面，一个太前，一个太后。对。冠宏呢，已经是两次的补考机会了，两次的补考机会了。要，其实还是
有点后面哎，但就是300亿全部过了啊，谢谢，休息一下，接下来迈入320，奖金12000，慢慢就会知道谁厉害了。我觉得320应该会有一些落差，对，淘汰一些。有的人身高不够，有的人体力不够，是一定有点捉襟见肘了啊！来，320，12000，预备，12000块，加油！预备，加油！好，思维刚刚才补考结束，现在马上他来跳个320。之前有练过这种弹跳吗？没有，没有。那你这个本，你的爆发力蛮好的，本能很厉害，年轻啊，年轻啊。好，谢谢。哇，你们田径队应该都很厉害。浩璇，哎呀呀呀呀，他是目前到现在没有补考过的哦。唯二的一位同学。加油！加油！加油！好，320，OK 吗？他到现在没有补考过，接下来。冠宏第三棒，目前好像320对他们来讲也很简单哎。对今天应该会有人破纪录哦。应该有机会哦。奖金12000，320第三棒冠宏。是目前为止跳最多次的一位。好厉害！完全没有跳的意思。他还是踩在后面的。没力了吗？那个踩车，对，踩到这里，因为多跳一次，他踩在后面。对啊，踩在这里。对啊，好，没关系，去最后做好准备，好不好？歪歪待会补考。冷静一点，冷静。接下来雨辰，预备。雨辰也是没有补考过的，非常有冠军相的同学。好准哦！好准哦！恭喜过关，来，嘉森。打野都没有失败过，320的挑战。哇塞，这很强哎，很强啊，好厉害，很轻盈哎。你也是练体院的吗？我对，我以前是国立体育大学，对，国体的，国手级的吗？对对对，有哪方面？亚青国手是400公尺跨栏，王哥，对，他的成绩呢，有在台湾历年百杰里面的，真的，排50几还是？应该40、50名左右，百杰呢？好，谢谢谢谢，因为补考冠宏，好，补考的冠宏，因为对，一路补考，刚刚危险，这一次还。都跳不起来，好没力了，没力了，大腿没力了，好，撑不上了，极限了。谢谢你的表演啊！他们其实表现都很棒，啊，他落败了，是不是也可以给他一个小礼物？啊，小礼物吗？对啊，有小礼物。你是说现在只有冠宏？冠宏淘汰啦！冠宏他还有谁淘汰？还有嘉斯汀啊！那为什么嘉斯汀没有？对啊，现在才拿出来。这是什么东西？这个是凤梨酥。都说赢输了送凤梨酥。啊，就是因为输了所以才要。那赢的要送什么？送巧克力。巧克力，因为巧克力棒。好威。好烂啊！什么？送方块酥。对啊，送方块酥。想要送什么？方块酥，送方块酥，是是，让他舒，你重点是让他舒服一点，舒服一点，舒服一点。跟这么多好手竞争呢，有一个方块酥，安慰一下，安慰心意，希望你喜欢。你不用担心，一定会有陆陆续续的人都可以拿到方块酥，陆陆续续，陆陆续续啊，谢谢你方块酥。好，先稍等一下啊。OK， 还有4位了啊，330，哇，奖金16000，很精彩。好，4位同学，嗯。位置错了，你的脚尖是可以顶到球，但是你的方向球在这边，你歪这边，是高度是可以抵达的，有机会的。浩璇，浩璇，没有，没有补考过，没有失败过，对，用头发碰到也算，不行啊，用脚了。回去补考，你还有机会啊！还有机会，
跳舞。接下来是雨辰，好，雨辰，看能不能成为第一个过关三百三，1万6号。他们都没过，补考也没过，16000就是你独得啊，好不好？谢谢，你是候选人，加油哈！啊，那我们还有个嘉生会来跟你分，嘉生会分了，来，现在有希望了。一位嘉生，一位嘉生到刚刚，是扎实的踢下去。好，嘉生，慢慢跑，慢慢跑，真的，16000就是女神的了。这次的助跑明显慢了，明显没有想要跑哎，问题出现在应该是没有踩到那个甜蜜点哦，对对，那希望你能找到你的甜蜜点。好，那你来，好，加油，难哦，四个四位吗？对，只过一个，补考开始，现在四位，雨辰，你在等待哦，这三个如果没踢到16000就是你的了，紧张紧张吗？心里面祈祷着，他们都不要踢到，对不对？对，不是这个也不是祈祷就可以得来的，加油啦哈！运动精神，来第一棒，四尾，要几掌啊？那几脚啊？几脚啊？左边去，好，谢谢。小礼物来了，方块叔，方块，希望你心里舒舒服服。谢谢方块叔，谢谢方块。接下来，傲璇，傲璇还没郑伊健，第二位补考，预备，好了。像后面大家的环境是一样，比体力嘛，累了累了，来，谢谢，高度也够高了，来，浩杰这边请，这边请，来，方块叔，浩杰跟我们的恭喜，谢谢，跟发型一模一样，挥挥手，挥挥手，挥挥手就好了，嘿，那他更高了，来，我叫他，我叫他，来，我叫他，来了，不要不要再不要再演了，这是我们的辛苦的工作人员，很辛苦了，向后转，向后转，向后转，兄弟吧。请问哪个是男的，哪个是女的？好，谢谢，辛苦辛苦，辛苦，谢谢，辛苦辛苦。好，谢谢啊。哎，嘉生，来来来来来，那个雨辰，雨辰是最后一位啊。他是最后一个了，有点到的话，你们两个分16000；没点到，你就是一个人了。好，加油。哎，到底这位同学需要加油吗？要。是，那就是体力的考验呢。大家是环境一模一样，那先颁方块叔，方块叔小姐，谢谢，谢谢。哇，特别请到我们董事长戴大可以及执行副总戴业。董事长好，这是儿子吧？对，我儿子，是是。那跟瓜哥一样，叫呱呱，他是真的，顶呱呱。顶呱呱，因为久仰那个我们胡瓜的大名，所以从小生出来就叫呱呱，真的叫瓜哥。那副总嘛，哈，是是。有什么话要代表爸爸讲？是，就是说，还有就是很高兴大家就是来到我们观光工厂，嗯，对，然后我们这边也还有很多很好玩的，像比如说 DIY 啊，嗯，刚刚有去参观的工厂，非常干净，是是是是，谢谢谢谢。刚刚有说到有好吃的面包，是不是？是这边这个，哎呦。这个我们中午都吃了，哎呀，刚刚讲好漂亮哦，好吃啊！中午都吃了，它还有一种小条的面包，中间还有奶油的，我刚刚吃的面包，对，有没有千层面包呢？还有那个菠萝吐司哦，对。你的面包通常外面哦，千层酥就算了，它连吐司心也是哎，一层一层的。哎，对，欢迎大家哦，常常来到我们那个嘉义大林大埔美的观光园区，我们的方块酥观光工厂。
然后也欢迎各位观众常常过来这边玩。好，也感谢今天我们的瓜哥，还有主持人，还有在场的艺人，还有那么多的工作团队，感谢各位，谢谢，谢谢你们，谢谢。那就有两位班的这个同学，刚刚过程你们也看了嘛？哦，他整个看了，相当厉害，总共跳了330呢，16000，一次失败都没有。他有我年轻人时候的，是，哎呦，那董事长你跟你儿子一人8000，哦，是是是，好，你们自己数吧，数一下，数一下，那已经1万嘛，一万，我们贴6000呢。哎，我们今天拿了6000，通通补出去啊！哇，董事长，我都没有拿回家啊，都拿出来了。我没有收你们8000哦，这样多少钱？对，这是1万，这16000，对不对？对对，那一起颁吧，来，来，同学，来来来。谢谢董事长。那我们这个还有礼物要送给观众朋友，还有礼物，这可是大礼啦。什么？住宿券呐！哦，住宿券啊，一张都10000多，两张都20000多。那个我们李仪是我们的好朋友，李仪来了，来到嘉义就是他地盘了，非常照顾我们。今天笋打开行队，快我快去哦。每次看到他身体都好了。对对对，来欢迎李仪。云登饭店的老板，这是行医多年旧世纪人呐。当然，对对。今天欢迎那个瓜哥，我带咱的美食家中医大吉友家来大拿来家哈做点节目，是，这样欢迎您，谢。好啊，祝您哈寿数率长虹，谢。你哪去中你个怕球，都一定要带云登，足简单呢，舒适又好，景观又漂亮。哎呀，大伯，这里多点的意思，你对手听啊，调节的，因为你不是看到都没问题，看到你就看。你这不早卖啊？那这2张是住宿券吗？对，哎呦，那一张10000呢，1万8000块。有什么差别的？啊，10000那是观景房，啊，100008000块如中如。2张住宿券要提供给观众朋友抽奖了。哇！再次谢谢李医师，云顿饭店。今天我们来到方块书观光工厂呢，同时有2张云登饭店的住宿券，1万18会抽奖给大家，还有方块书的礼盒也要送给大家，也是有的，继续送幸福了。对，接下来进行谁最狡猾？哇，好像又来了。对对，来欢迎来第一位，对，哎，你好，你叫什么名字？我叫易如。易如啊，也是观光工厂，是做什么？在制造课，平常都很少在运动，会不会？你有在运动啊？有哦，喜欢什么运动？喜欢做瑜伽、有氧都有。哦，瑜伽、有氧哦，这你们弄得好滑，我觉得好可怕。哎呦，所以叫谁最脚？对啊，不滑怎么会有趣呢？考验你的核心。来，请就位。介绍一下。摔的方式都一样，但很自然，对不对？好像超级马的，哇，真的很滑，对不对？好，看起来，哎呦，是啊，你都是屁股等着啊，还好卡胜吧？啊，干母嫌我胖，不是胖，丰腴啊。啊，丰腴啊，丰腴啊，好像也怪怪的。匀称啊，匀称比较好。姐姐屁股有肉好啊，摔了会生小孩吗？你几个生几个了？一个啊，生一个，生一个还不要再不要再生了。我以为他生4个。对啊，适可而止哈。所以你刚刚跳最多下不是4个，是4下。4下啊，4下。这位是易如嘛哈？易如，4下来。第二位，来，哦，也是做制造啊？不是，销售课。销售，观光工厂的。销售还需要销售吗？网络大家来订，还是需要？还是现场来？就是客人。参观工厂的。对，参观工厂的话，要介绍产品啊，跟他们了解老杨这样子。哦，太棒了！好开心啊！哎，他叫什么名字？忘记了。秀珍。秀珍。秀珍。
秀珍总共每个人跳三次啊，我们取最好的是吧？还行就会，加油加油！跳的少，但是有最佳效果还是有3000了哈。好来啊，第一下。你不会跳绳啊？这个还不错，很自然啊。这是一次哦，秀珍，第二次哦，因为等身子来的时候才跳。好，一。他最多两下嘛，两下啦，对，很棒，妈妈回来，第一次还算蛮好笑，真的很滑，站在那边都滑的，谁最狡猾？来来来，还好吗？会痛吗？不会痛，蛮好玩的，蛮好玩。那你平常看我们这个单元的时候，觉得他们很厉害，对吧？对，很厉害，真的。对啊，要摔成这样，蛮手脚要这样很难。对，还可以连续。我们有跳过30几下的。对，有人啊，有人啊，有跳过。特别好厉害，就是我。啊，罗拉嘛，来，罗拉请就位。罗拉，你来挑战30几下的嘛？你本身就会跳绳哦。没跳过。啊？没跳过，你敢报名这个？可以啊，试试看，赚奖金啊。对，刚刚前面两个效果还可以啊，还可以，还可以。来，我们看你能不能突破，超越他的。好，来，来，请就位。罗拉，好，开始喽。哎，站错地方了哦，右边一点哦。哎，他说会站哦，会找位置哦。右边一点哦。预备，来啊！谁最狡猾？分数哦，有点蓝蓝的影子。1、2、3、4，我那个头啊！哦呦，4下呢，追平了。其实跟第一位的差不多啊。哎，跟一位跳到5下啊！加油！预备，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是这样，也不错啊。湖人呢？平你啊，不是 PK 啊，我们没有 PK， 说不定后面有赢你的。对啊，来，这是第3位，对不对？对。什么感觉？蛮舒服的。舒服吗？所以不容易啊。那第四位谁？小红。小红，你是我。你是什么东西附身呢？退下，什么吓我一跳？大白天哪个神来附身啊？筋骨要够软，我很软啊。没啊，你都在打。这样子。在碰壁呢，刚刚。哦。有感觉。我可以挑战看看吗？对啊，因为你不能玩气球，就要玩这个了。对了对了。来来来，请就位。啊，心要甜心哦。要做吗？要做吗？你脱了是小，不要这样子好不好？不是你脱没有关系，但你不要做多余的动作。对对对，就是我觉得我不比你大了。多余的，多余的，退！来了，还有一次，得分了！不要演！得分！站起来！不要演了！效果奖已经有了，有了！你现在认真跳，后退一点，后退！别说了，哎，是要拉你，要拉你吗？得拉你一下吗？哎，用那个拉他，来来，罗拉，你去帮他拉后面一点，拉他，罗拉！哎。比刚才还好看呢，你一直摔跤哦，摔跤好看，摔跤啊，对，帮他瞧一下，瞧一下，对对对，十字固定法哈，固定好，对，啊，罗拉小心哦，好，预备，加油加油，啊，这跳包那真的太滑，真难了，他可能跳不到，核心没有练到，感觉，他的脚底非常的，真的很狡猾。我咬了，越站越久越火。哎，还是好的。它其实有效果了吗？它差不多也是这样而已。最后一次，好，跳一下。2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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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2秒。OK 了。
小朋友这样回来啊？要去哪里？你要去哪里当老师？哦，不能摔，不要摔，哦，不要再摔了，这个地方这边不要摔哦，这边不要演哦，这石头地哦，你不要拿自己开玩笑。真的太滑了，报告你要不要试试看？不，我摔了，摔断了，真的很滑，效果很厉害，效果有，目前是最好的一个，他一上去就有了，都得分了，不是效果，我们很认真在玩游戏。你是看谁演这一段？不是，我没有看，而且我之前看别人玩游戏都会有锅中用啊、地毛巾，为什么我都没有？哦，对。我们这里没毛巾啊！对啊，其实我跟你讲，你其实想要讲的答案就是，其实我们是看人的。没有了，大家都没有，罗拉我们也没有，没有哎，对啊，地毛巾出来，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不错了，小哥来，谢谢，辛苦了，辛苦了，来第五位，哎呦，摔跤高手来了，摔跤，尽量轻，你不要。最不怕摔的这一位，哇！你会不会自己上去开始摔啊？有可能，要小心哦。你们顺便练习一下。练习一下。我们刚刚都没有看他们表演十字固定法，你们会吗？会。会，我们刚刚都忘了看十字固定法。你很想尝试一下是不是？啊，不是啊，我们这个上面，那观众常常听都不知道什么叫十字固定法。哦，没关系，你先摔完再。好，可以，来请就位，加油哦！滑。但应该 OK 啦，又过重了，过重应该。这个比较符合他们摔跤的地板，应该会比较像哦，因为站得起来，厉害哦。多踩两下就90分了。对啊，对，他如果真能弹起来就厉害。我觉得他比较自然，目前看一下，他比较自然。他有点赵哥的影子，放下。对，赵正平。赵哥的影子。你要去哪里啊？赵哥往前一点，往中间一点啊！赵哥往前。他明明叫 Black Hole 变成赵哥。Black Hole 来，最后一次跳了，加油！预备。好，一下，真的吗 ？Rock， 摇滚 Rock， 优美，优美，来，请回来，哇，妈妈回来，你先不要动哈，那个摔跤选手请进来一下。我只要做一个十字固定，那观众知道什么叫十字固定哈。哎，要躺在地板吗？我在上面，哇，去哪？哇，这个哎，小心哎，很痛啊，摔，小心，摔起来了。我觉得好笑，我固定就好了。这个可以吗？是我蛮好笑的。不要，他好像拖一条尾鱼哦。尾鱼上岸喽！我先拖一条尾鱼上。十字固定，他的脚，哇哇 ！OK， 哇，这样子拉着手肘了，那手很痛哎，超痛的啦！啊，是真的痛了，是真的痛吗？是真的受伤了吗？哎呦，回来啊，打他，打一下就好了。谢谢，掌声鼓励一下。得分了，最佳效果，得分。你跟我得分，小心你超卖力吹那个最佳效果。扑得动，没有人扑得动。对，他这个是知道啊，不行了，我不行了，就不会再往外拉，对不对？对，我们人很少往上嘛。你平常生活很少，平常没事要举一举，有办法贴耳朵哎。对啊，所以晚年贴不到哎，怎么哭成这样？什么意思？我受不了，为什么？对，看到我一直想要刚才尾鱼的画面。你刚刚拖，像不像那个尾鱼去拖上来？哎呀，拖上第一条尾鱼了。
就差点吊起来拍卖。他还吹他的尾鱼肚，很好笑。碰不到啊！人家在讲受伤，你在那边尾鱼肚，你把他进兵哎？不是啊，因为我们曾经去过东港，东港啊，苏澳第一条尾鱼的，我们曾经去访问的，脱下来绑尾巴都吊起来。他刚刚你还要脱嘛？嗯。然后有一个人专门负责解脱，那个工钱是1000块。对了对了，请问一下你们一斤大概多少钱？师傅，人家是这么可怜，你要讲这个事情。来，我们这个最佳效果奖，效果奖，效果奖。来来来，我们前面，来，第一名跳最多的，我们就留给观众好了。啊，试下的哈，我们先颁发这一个，太精太好笑了。对对对，因为他是最自然、最认真、最努力的一位。最自然。来，谢谢3000块。恭喜恭喜。谢谢。那第一名是我们颁给易如，他跳了4下。易如。恭喜有3000块，谢谢。老板交代，对，老板交代，老板交代了，谢谢大家，艺人辛苦了，谢谢。